在 EP 上面，我第一次上面说要找文轩的胡人啊，访谈文轩胡人，结果他这个经常是几十的数万，因为说好像强一点的立委的助理都要50,000元这个价嘛。好，我先说结论啊。我觉得其实这个名嘴或者说这个政论上面的这个说法，基本上就是在挑战全民的尝试。因为正常来说呢，按照这个就业服务啊上面的一个精神来说的话，是如果呢你在这个薪资低于40,000的以下的话，你这个企业哦在招募员工的时候，你是有必要来做一个如实的揭露的。那如果你在40,000以上的话，其实最常在 HR 或是人资的这个部分，它通用的一个说法就会写说待遇面议。挂号你的经常性的薪资是在40,000以上，代表说你在40,000以上，很多的 HR 80%以上的 HR 都会用这个方式来做显示。各位可以在这个人力银行上面哦，不管是看到不管是台积电或者说联发科，他们的待遇上面的面议也都是这样的一个写法。哦，那你会说台积电或联发科他们是一间低薪的公司吗？你会说他们给的待遇是请不起好的人才吗？你会用这个说法吗？所以我觉得他们这个说法基本上来说就是在挑战全民的尝试。那对于台湾民众党来说，用人为才，我们不管是在去年的一个海选的政坛上面，其实我们开出来的薪资都比其他的政党还要高，都比其他的两大党还要高，所以我们在待遇的方面是绝对绝对不会亏待。